在我身体看见你的表情符号像玫瑰一样一样漂亮一样美丽。厨房里厨房厨房厨房里传来他的气味如天上来物一样。运气运气是奇怪的天使，有时候在有困难时帮助你，有时候在有困难时也不伸出帮手，想要他的时候不出现，不需要他时便藏着，不能统计不能请求，他随心所欲，天使光线一时闪烁的去帮助你，天使的光却一时灰灰的看着你那副慌忙急急慌慌。好奇幻想，我被撬开了，却很快喝回去，最后掉了。我是一株小小的树苗，你们每天给我养分和水，细心的照顾着，等我长大后结出甜美的果子，来回报你的爱。刚到深不可测，我是一条鱼，正在无数海浪。在茫茫大海里，我只是其中一条鱼，毫不起眼，但我甘愿只做其中一条，因为我就在你的怀抱中。友情有情是没有锁的浅香，你结交一个好友就可以放他们入浅香，友情就是我们的随身物品，没有了就会感传生涯，就很像没带钱一样，友情是没有限制的，可以多可以少，但一定要真心，友情是没有枷锁的，永远等着和你共叙，友情是你的救命恩人，你遇到怎样的患难也能够帮你化解，但我们却忘恩负义，把友情弄到一边，那你说这友情是不可悲吗？朋友朋友朋友，你令我又爱又恨，你像一株在茫茫大海中的灯塔，引领着我，给我带来希望，但有时却被带我到错的方向，你就像一把锋利的刀，保护着我，令我安全，但同时又在伤害我自己，你像一个珍贵的小宝箱，装满了我和你刻骨铭心的回忆，令我想保存到时间停顿的一刻，朋友朋友，你令我又爱又恨，但你是不可。为什么我每次闭上眼睛你就会出现？为什么你总是跟着我？为什么我怎么样也摆脱不了你？你知道吗？你就像个恶魔，又像亚历的手下，跟他一起欺负我、折磨我。白天是亚历欺负我的时候，晚上他就派你来
活的每一个曾经令我充满恐惧，可是每一次当我想试着睁开眼睛离开你，你都会时时拉着我，把我拉回梦中。究竟到哪一天，当我闭上眼睛时，你会不在？你来的时候，淡淡的晴天吹走了乌云，你乘坐了孤寂的树叶，轻柔地吹得我的心轻轻激动。但为什么你离去的时候，留下心旁的雨，如今刺得我的心平，撕裂我的灵魂？为什么无心地抛下一切，拉着我的思念悄然离开，擦身而过的偶然沉淀在我的心中？是我们唯一的选择。为了看见一箱箱笑脸，如牛如马，却得不到基本。秋风吹，秋叶落，而我们就是那一块收获不了的布叶，动不了有着渴望，却被事物排挤了。看着树上翠绿的叶子，努力地想知道求生。糟糕，你们是怎样的？无论在什么时候，也像只鸟，成年的鸟啊，努力地给出生小鸟觅食。希望能付出到最美味的虫子。包括你们是怎样的，无论在什么时候，也为我这个大孩子包容。我傻着脾气说，还是笑着说，最后也能管住我。包括你们是怎样的，无论在什么时候，也像空气般在我身边陪伴着。没有你们，就代表我不能生存，因此你们做着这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。谢谢。界限，台上与台下。我在台上看你的，看你的沉默；你在台下看我的无奈。聚光灯下凝聚了我视线的界限，阴暗面上埋葬了你感情的界限。父亲，黑暗里什么也看不到，只是黑色的，我的手也是黑色的。突然一盏明灯照亮了我，一把熟悉的声音犹如从故里里把我拉出来。你立了玉米柜，我在清澈的海水中看见你的泪光，从我决定说出口的时刻，就证明了这个事实无法改变。而令你痛苦的也是我无法原谅自己，抱歉，我做不到任何事，只能用沉默掩饰我的歉意。你就像一朵鲜艳的玫瑰，突然变成凌厉的黑玫瑰。我很怕你有天会长出刺来。当我想心服你的时候，弄伤了。在人生路上遇上很多困难，但到达了黑暗模糊的路上，前方的路也都看不清。我在这刻跌倒，在这时有对手扶起我，引领着我继续前进。泡沫在水一半渐渐地融化了。